不被北极熊发现。上一次的鲸鱼盛宴让小北极熊第一次吃到爽，但这种情况不会一直持续下去。在零下60度的极寒下，每次失败的狩猎都会损耗身体能量。北极熊不会饮水，它们会代谢脂肪为身体补充水分，因此每一次的进食都至关重要。在凛冽的暴风环境下，海豹一般都在水下躲避寒冷，北极熊的狩猎也变得愈发艰难。就在小北极熊游荡之际，被困的白鲸引起了他的注意。在食物匮乏的极寒之地，这一锅丰盛的白鲸绝对是不可多得的美味，但要想吃到它们，仍是一个棘手的难题。成年白鲸的长度可达5米，体重在2吨左右。身为哺乳动物，它们无法摆脱用肺呼吸的特性，每隔15分钟就要浮上水面换气。而上方的小北极熊已经静候多时，